大家好，我正准备给大家做年金系列讲座的第6期，想将能保底无费用，但是呢又提供有抗通货膨胀潜力那种终身永续收入型的年金呢的前6名产品做个比较。结果就得知指数型年金现在销售第2名的公司呢，我们就叫它 B 公司吧，将他家的一款收入型的年金的开户红利呢从36%提高到了45%。哇，45%的开户红利真的是天花板级的了哈。这意味着呢，如果你购买了这个10万块钱的年金的话，那么一上来你的账号呢就会变成了14万5，马上呢你就会得到4万5的开户红利，还是很诱人的哈。之前呢，这类年金产品它的开户红利呢曾经是15%啊、18%、20%、25%、32%等等。前不久指数型年金销售量排名第1的公司，我们就叫它 A 公司吧，将自己的一款呢竞争力一般的产品的开户红利呢从35%变成了40%，而从昨天开始吧 ，B 公司呢将类似的一款产品呢变成了开户红利变成45%。我们感觉这年金公司真的是疯了，好像成了拍卖行了，你出一个价，我非得再出个更高的价把你压下去。这当然是开玩笑了但是呢，也确实说明目前的年金市场实在是太火热了。好的方面是呢，年金公司在能力和条件允许的情况下，最大限度的拿出好的 deal， 对客户来说绝对是利好的事情。但不太好的方面是呢，面对这么多花花绿绿的产品，客户可能会出现选择综合症，尤其是呢被一些营销意味浓厚的话语误导之后呢，可能最终得到的并不是相对而言最适合自己的那一款产品说实在的呢，在有些所谓促销呢，更多的可能是一种赢得市场的手段和方式这本身倒也无可厚非，大家可能都会这么去做，去推销自己的产品。但我们自己呢，却不要头脑过热，要找到真正专业又客观真诚的经纪人呢，来替自己呢，透过现象看本质，选到合适自己的产品那就拿这次45%开户红利的年金的产品来说它本身呢就在我要给大家比较的前6名产品之列。那我们来一起看一下这6款产品，顺便看一下这个开户红利45%呢，对这个产品会不会让它成为一个爆款首先我说明一下，我今天给大家做比较的呢，只是年金中的一种类别，但呢却是大部分的客户朋友做退休规划的时候呢，觉得最需要，因此也最受青睐的那一类，那就是保底无费用，提供终身永续收入，并且呢是有这个抗通货膨胀潜力的收入增长型的年金的产品。我们现在假设一位客户呢是50岁，打算投入10万，60岁开始领取终身永续收入型年金。那么呢，我将业界目前最好的这几款产品呢，按照预估年收入从高到低排了个顺序。我们可以看到排名第1的这个公司，我们就叫它 A 公司吧。预估在60岁的时候，第1年呢可以拿到29000的这个年收入，以后呢还可能会持续增长如果市场在涨的话。那第2家公司呢可以拿到27000多一些那在这里呢，我把重要的一些要素呢特别的列出来，供大家做个横向的比较。所有的红体字都是表现最好的那一款，说明呢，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现在第1家产品就是 A 公司这一家呢，它的红色的字体最多，也就是说明呢它的综合实力应该是最强的比如说呢，它的收入在所有这6款里面相对最高。顺便说一下，我们现在做这个演算呢，我们都是为了尽量的苹果比苹果呢，我们都用的各家的2年的一种指数然后来做这个比较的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公司的排名。这个 A 公司就第1家它是 A 加的，真的是最好的排名了。然后呢 FIA Sales Rank，FIA 就是固定指数型年金的意思Fixed Index Annuity， 它呢排行是目前是第1。其实这家公司很多年里面大部分年份它都是排名第1的现在它又是排名第1。那 Premium Bonus 就是我们说的开户红利了，它是25%，你看并不是所有这6家里面最高的。我们目前可以看到，其实第6款产品它是36%，这个也就是我说的，其实现在那个 B 公司的这款产品，刚刚它其实把它的36现在变成了45了。那么我们待会儿来看，变成45以后，它的收入会不会一跃成为 No.1 第1我们拭目以待。好，下面这个 interest bonus， 这指的是指数增长的时候一个放大系数。假设本身指数增长了 3%， 它呢像 A 公司就 No.1 这个，它给你放大个 250%， 也就是 2.5 倍，那就变成 7.5， 对不对？就以此类推。那你看各家来讲一般都是150%啊
200%啊等等哈。那么它这家 A 公司呢，它其实放大2.5倍是业界最高的，这也是它很突出的一点。在下面呢，费用有没有？这 A 家公司是0，没有费用。那你看这6款里面，其实有2款它是有费用的，它的设计相对比较复杂一些，水比较深一些，它是有费用的。一个是1.25，这个第2家公司第2款产品，一个是第4款产品。1% 的哈。好，再看下面一个，我认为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就是有没有 index lock， 就指数能不能在1年中间或者2年中间，看你选的这个指数的长短哈。那可不可以锁利？锁利的意思就是说，当它市场在波动的时候，在某一天的某一点是个相对来说你比较满意的一个回报率的话，你就把它一下就锁住。那今年你就会得到这样一个回报率，避免了点对点。比如1年从现在到明年起结束的时候，中间都还挺高的，但就是点对点的时候，一下子市场又跌下来了，这种可能性是有的，对吧？那呢，你最后得到了一个0回报率啊，所以避免了这样的风险。所以能不能有指数 lock 非常的重要。我上一期呢，第5期跟大家讲这个指数的回报率的时候，举了几个 lock 锁利的例子，其实就是这家公司的产品能够帮客户锁利。那你看其他几家都不可以，这个也是 A 公司真的是独一无二的一个优势哈。好，那在它最后一点也挺重要的，就是什么时候可以开始启动你的终身永续收入？有些产品它需要你必须等7年啊，等10年啊。你像这些，比如说第3款呐，还有第5款、第6款，其实都是要等10年的，从第11年开始才能取钱。那其他的这个，尤其是你看第1家呢，它第1年当年1个月以后就可以开始取钱了，我有客户已经开始取钱了哈，很灵活。对我们现在举这个例子来讲，这个人他50岁，他是想要到60岁，他才开始领取这个终身收入。那其他的产品你等10年也没关系。但是对于我们有些客户本身就是想我2年或者1年，我想就是很灵活的来取钱。我现在不决定，我根据我的收入情况，我的各方面的退休的状况来决定。那像第1家这种，你可以随时取钱的，就非常有优势了，对吧？当然最后一项呢，就是说你至少要投入多少本金哈，这个倒是没有太大的那个什么，就是2万啊、1万啊、5000都还 OK。你像第3款的话，如果有些客户他实在是就是存了个 IRA 啊、Roth IRA， 但他也想把它存进来，喜欢年金，那他可以买第3款，比如说哈。那我们看一下哈，整体的这个6款产品里面。也就是说，这个唯一的就是六款里面，除了 A 之外哈，其他的还有红色字体的，也就是第6款的这个开户红利的是36%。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哈，这款产品当它的36%一下子变成45%的时候，它是不是收入一下子预估就成为爆款了呢？我昨天 run 了一下这个演算哈，我其实还是为了让它的数字好一些，我还是用了他家从演算数值来看。最好的那一款指数，2年的一款哈，用它来 run， 它其实才2万2，还不到29000，还是比不过第1家、第2家，其实让我非常非常的意外哈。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觉得也挺意外的。而且它还有一个改变，就是在这个 interest bonus 指数放大系数那里呢，它也从175% 呢变成了200%，它也增加了。它其实这款产品提供了，就是有2个地方都进行了这个优化和改进，但尽管如此。居然它预估下来的这个就是年收入呢，还不如第1家、第2家产品，而且跟第1家差的还挺多的，2万9和2万2差的还是不少，是吧？所以呢，当然这里面哈，我们要说明的一点就是，我们预估的时候，因为各家毕竟不是都用的统一的指数，比如说都用的标普500，而用的是各家自己的这种所选择的特定的指数，那么它真正最后指数的回报率呢是有一些差异的。但是呢，我们是尽量做到苹果比苹果。我们其实比如说第1家来讲，我们都没有用它5年期的特别好的，我们都统一用的2年期的。而对于第6家这个45%的，我反倒用了它最好的指数。但是在这种情况下，你看到2万9和2万2差别还是比较大。如果是我的话，我想我还是会选择第1家可能哈。那这个当然每个客户的喜欢的喜好是不一样的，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定。但是仅仅从数字这样看，从它各方面的比较有优势的这些要素来看的话，选哪一家可能自己会得出答案的哈。所以哈，我今天跟大家做这个比较的结论就是说，让大家看一下一款产品，哪怕它的开户红利变到45%天花板级的了，也不证明它一定就是那个爆款，也不证明它一定就是在比如说领取终身收入方面，它是可以比其他的公司都好。所以我们千万不要因为一个 promotion 哈，一个这种有营销性质的这些特点呢，把我们就是说让我们做出一个不一定是自己最适合自己的那样一个产品哈。
好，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么多哈。如果你对年金产品感兴趣的话，那欢迎你联系我，加我的微信哈。你可以看出来，我是真正在为客户做全方位的产品的比较，希望呢能够给大家选出相对而言最适合自己的那一款。好的，那我们下期见，谢谢。